Hello， 大家好，我是迪花。本集看点：洛克斯海团还有3位没正式出场的人物，且还有1位可能被隐藏的成员。他们现在可能在哪里，在做什么？本影片会抽《海贼王》台版111卷1本。长影片制作不易，还请大家帮这影片破500赞。手机可以去帮忙留言区右滑点击推广，下支长影片马上就来。洛克斯海团可以说是上一代的王者团队，绝对是比目前看到的所有海团都还强。成员随便单拎一个出来都是4皇等级，但是这团队是非常神秘的。只能在很有限的回忆或者是资讯才能看到他们的内容，像是神之谷回忆，我们看到司徒西加兰百合也是团员，或者是最近 SBS 112公布了洛克斯海团的狙击手吉尔巴斯塔，所以每次只要有他们的讯息，都是海迷津津乐道的。那大家就很好奇，洛克斯海团到底还有谁没出场？这就是今天的主题了。目前可以预期有4个人，一种是有名字还没出场的，另一种是有面容但不知道名字的，还有一种是可能的隐藏成员。先来说说有名字但还没出场人物，那就银斧跟王子了。他们2人是在957话战国聊洛克斯团队提到的，当时白胡子凯多大妈是同个版面公布，而金狮子银斧约翰船长王子是同个版面公布。这同个版面公布可以预期就是相对应的人物，因为白胡子凯多大妈就是王者级别人，3人不会差太多，所以银斧跟王子应该是不会输金狮子跟约翰船长太多的。但银斧跟王子目前只有1个人有给出剧情而已，那就是王子。他在神之谷战役结束后，继承了洛克斯原本占领的蜂巢岛，结果被卷入了神秘洛基港事件。当时参与这件事情的人有黑胡子、克比、罗、王子。最终在克比的意外帮助下，黑胡子成功击退王子，蜂巢岛主人换成了黑胡子。这段故事可以显现王子其实很强，不然剧情也不用特别提到克比的帮助下。王子的故事只有到这里而已，至于他之后会不会出场就不好说了，毕竟他被提到的目的可能就只是解释更完整的剧情而已。另一个银斧的话，他也很可能要跟王子一样有这个专属故事，或者他之后会出场都可以。毕竟既然特别提到，就应该要给他一个剧情的概念。再来说说有面容但不知道名字的人物，那就是这个跟狙击手吉尔巴斯塔同版面的盔甲大哥。原本以为他可能是已公布的王子或者银斧，毕竟这个盔甲大哥有一个专属版面，应该不是路人才对。结果同样有专属版面的吉尔巴斯塔公布竟然是一个路人角色，最后被变成了莫利亚僵尸。我们也可以预期这个盔甲大哥也是这样，而刚好莫利亚的僵尸大军里面就有一个同款的盔甲大哥，一样的长胡子，一样的头盔，上面还有点点，基本上这盔甲大哥一定就是这个僵尸了。那他到底会是谁呢？之前很多人觉得是王子，但事实上王子不可能是这个僵尸，毕竟洛基港是2年间发生的事情，僵尸是2年前创造的。我觉得尾田之后也可能会给盔甲大哥跟同版面的吉尔巴斯塔一样给一个名字才对。至于有人会觉得旁边拿斧头的人可能是银斧，这是有机会的，毕竟银斧去哪里都不知道。这3人就是目前有半公布的人物，只是还没有像白胡子凯多那样全公布的人物。最后我们来谈谈，如果洛克斯有隐藏成员的话，那最有可能是谁？这人选可以有很多，但真的要给出一个最有可能的选项，一定就是古雷瓦了，因为他拥有超多的神秘剧情，像是他是111岁的永生者，或者他知道第一之一族的意义之类的，且他也是超级符合上传人物。为什么古雷瓦可能是洛克斯团队？我们先来说说最简单的推论，那就是洛克斯海团公布的所有人中少了一个海贼团最重要的职位，那就是船医，而古雷瓦年纪刚好是可以上他们的船的。毕竟洛克斯海团少说也有38年的历史，古雷瓦拥有111岁的操作空间，所以他绝对就是目前海贼王公布的所有人物之中最有可能是洛克斯海团的船医了。第一，洛克斯没有船医，古雷瓦最适合。再来就是关于古雷瓦这人的特殊剧情，首先他竟然知道第一之一族这东西，当时他跟鲁夫打交道后说了第一的意志还活着，接着问了旁边的伙伴说，你们听过戈尔迪罗杰这个名字吗？旁边的人说，你指的是戈尔罗杰吗？这个世代怎么没人听过这名字？古雷瓦接着说，现在是这样称呼他啊，看来乔巴跟了一群很不得了的人物走了呢。古雷瓦会知道第一之一族其实很奇怪，因为正常人的话会跟他伙伴一样，只知道戈尔罗杰而已，因为第一之一族已经公布是被世界政府隐藏的东西，且他说这段的意思可能不只是知道罗杰的本名而已，他可能还知道第一的含义，毕竟他说的是第一的意志还活着。海贼王世界里要知道第一之一族的含义其实是很困难的，因为这必须解读4块历史本文才可以知道，或者你说他深度认识一个第一之一族的人也可以。所以关于他怎么知道第一之一族有很多种选项，但其中一个我们绝对可以想象，他曾经就是海贼，因为上一个时代第一之一族让我们知道的只有罗杰、卡普、洛克斯
斯这种比较有名，如果不一起冒险或者是交手认识的话，是非常难知道 DZ 族到底是什么的。结合主题说他是洛克斯海伦的船医，就很可以连结的，因为这样他就一定知道罗杰或者是卡普，并他们是有交过手的，且洛克斯刚好就是 DZ 族，可以想象古雷娃就是在与这些大海贼交流中得知到 DZ 族的秘密。当然必须强调，不当海贼也可以，像是他医疗过洛克斯或者罗杰也行，只是当海贼比较有可能一点而已。第二，古雷娃知道 DZ 族，而古雷娃的特殊剧情不只有知道 DZ 族而已，他还可能拥有海贼王最神秘的东西，那就是他可能已经永生了。会有这种想法的动机来自于一个 SBS 读者在2年前就担心古雷娃会不会死亡了，因为他当时已经139岁了。尾田回答说，海贼王的极限寿命是140岁，但古雷娃不会死，因为他是超人。结果2年后他141岁了，真的没有死亡。所以海贼王的科学角度来说，他一定是长生不老的人，毕竟海贼王就有长生不老设定，那就是手术果实的永生手术，或者是伊姆赋予无老星的不死之身。目前公认第一个有永生的人应该就是伊姆了，因为他活了800年。但其实第一个公布的应该是古雷娃才对，毕竟这 SBS 非常久远，言语间就透露了古雷娃的永生，只差在尾田没直接说他有永生而已。那古雷娃到底怎么会有这个永生能力呢？目前海贼王世界也就只有2种可能，永生手术，不然就是伊姆能力。但我觉得古雷娃跟伊姆目前没有任何的剧情，所以我觉得永生手术比较值得讨论一点。其实古雷娃会动这个手术也不意外，因为800年前被伊姆使用过永生的话，那手术果实会在外面飘800年之久，会有其他人接受永生手术一点都不意外。而古雷娃会获得这能力，基本上就表示了他的不一般。毕竟手术果实很多人想要，开价就50亿贝里了。种种迹象表明，古雷娃很高几率当过海贼。第3，拥有永生。最后讲一个比较特别的剧情，也是跟洛克斯海豚有关的，那就是关于约翰船长跟他的相似度了。可以说根本就是同一个模子做出来的，一样的长头发，一样的站姿，一样的喝酒，一样的黑眼睛，一样的笑容牙齿。他们如果有关联，以年纪来看的话，应该是妈妈儿子吧。如果古雷娃跟洛克斯没关系，且也跟约翰船长没关系，那我觉得他们俩长那么像，还有一个值得说的剧情，那就是约翰宝藏了。黑团曾经就在这里神奇破坏了耻骨王国。要知道黑胡子虽然很坏，但是他是一个心思缜密的人物，不会做出很奇怪的举动，也就是耻骨王国可能有什么值得他破坏的。之前说过，可能是黑胡子童年就在雪国被欺负，或者是为了某个东西，其中一个就是关于约翰宝藏了。第4，跟约翰船长长得很相似。整体来说，古雷娃一定是有跟 DZ 族有过交集的，甚至是当过海贼。洛克斯海豚就是最好的叙述，或者你扯一点说，古雷娃就是 DZ 族，毕竟他的名字就有 D， 大特古雷娃，把他讲的那么重要，那他还会有什么重要剧情吗？目前看不太出来，但可以保证的是，他很高几率会再出来科普，不管是永生或者是 DZ 族的剧情。以上4位就是洛克斯海豚的成员，或者是可能被隐藏成员的。大家觉得洛克斯海豚还有什么隐藏成员吗？都可以在下面留言讨论。分析就到这里，记得订阅加按赞加留言来参与抽奖，我们下期见，拜拜。